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！近年来，随着我们国家格斗市场的发展，不仅男子格斗选手越来越多，就连女子拳手也是层出不穷。在前几年，就有一位女子格斗高手走进了拳迷们的视野中，她就是少林女弟子关阿翠。关阿翠自幼热爱武术，在很小的时候就去了少林寺习武，是一位名副其实的少林女弟子。这位看起来瘦小的姑娘，一上擂台就像变了个人。独特的站姿以及凌厉的吼声，再加上犀利的侧踢，活脱脱就是一个当代女版李小龙，令所有观众印象深刻。下面就给大家带来一场关阿翠的精彩比赛。这场比赛，她的对手是来自巴西的不败女将伊莲·洛佩斯。洛佩斯职业战绩保持16战全胜，是巴西的女子踢拳冠军，实力不容小觑。2场1/4决赛双方的对阵资料：伊莲·洛佩斯来自巴西，年龄23岁；关阿翠来自中国，年龄22岁。关阿翠在身高上有4公分的优势。空中间所有的选手资料由权威知识平台互动百科提供。蓝方选手来自巴西，今年23岁，身高1.54米，职业战绩16战保持全胜。Do corner azul do Brasil, bem-vindo, Helene Lopes。红方选手22岁的关阿翠来自中国，身高1.58米，职业战绩4战全胜，是全国青少年散打锦标赛的冠军，亚洲青年散打锦标赛的冠军，全国武术散打冠军赛的冠军，全国武术散打锦标赛冠军。欢迎红方选手关阿翠。比赛开始后，面对身材粗壮的洛佩斯，关阿翠不断使用前腿侧踹，或控制距离，或截击对手，或直线进攻。距离一旦拉近，便使用拳法猛击，打得洛佩斯猝不及防。侧踹，以直破横了啊！对但是小心，对手啊可能这个扫踢或者拳的发力会更好一些。对，因为我们的昆仑决规则啊，跟散打锦标赛啊这个还是不太一样的，它是3分钟1局打3局，所以你体能的分配啊，是一个很重要的一门学问。是。我们看这个伊莲·洛佩斯啊，现在也确实是没有太多的动作出来。对，但是看看，因为比赛是3局，很稳，还是很稳。关阿翠这个我们的中国散打这种技术风格非常的浓厚。对，我们看他这个前手放这个位置啊，对。要注意体能分配啊。刚刚这一瞬间啊，这个关阿翠的手掉的特别低啊，很危险啊，很危险。我看两个人的战绩啊，这伊莲·洛佩斯16战全胜，关阿翠是职业赛事是4战全胜。侧踹的控制确实是不错。对。一时间这个伊莲·洛佩斯啊，还是对于关阿翠的节奏找不着啊。对，很多的这种外方选手啊，第一次跟散打选手碰的时候，节奏上都会有些不太适应。是。但是之后呢，如果就是搏击智商相对足够的话，通过1局的时间，如果他能摸到这个整体的节奏的话，包括在体能上的优势啊，可能会更好一些啊。对。其实我们看到现在后手很快啊。对，伊莲·洛佩斯现在其实还没有完全发力啊。对，他当然也想发力，但是现在这个节奏啊还不太适合啊。对。他现在还没摸清关阿翠整体的节奏。对，这种散打硬人的前腿直线腿法，确实是让世界很多名将不好找，很难打进去。对啊，我们看现在这个伊莲做了一些节奏上的变化，步伐上节奏的变化。第1局快打完了，我们看伊莲·洛佩斯现在步伐上开始活动起来了。两人是完全不同风格的打法。对。来到第2回合，面对关阿翠的灵活打法，洛佩斯依旧办法不多，只能采取挺进的进攻方式，试图在中近距离予以关阿翠重击。但是关阿翠的腿法每次都有效地扰乱了对手的进攻，
让自己保持在一个安全的位置，使得洛佩斯有力使不出，几乎没有几次有效的攻击，打得十分憋屈。以己之短来去对付对方的长处，我觉得这不见得是有效的战术啊。对。而且散打我们这种技能啊，就是在堵截完了之后，上半身呢就撤出来会很快。对，所以你想用重拳去在这个时候打反击，很难啊。而且相对来说，这个戈昂翠的比赛经验非常多。我们看他拿到无数次的锦标赛的成绩，从青少年就开始了。对，这就意味着一年要打好多场比赛。对。我们不用管是这个锦标体制还是职业体制，他的场上经验非常的丰富。对，而且他这个侧踹腿啊，是可长可短，可近可远。顶尖级散打运动员的侧踹。对，你看这个伊莲洛佩斯还是办法不多。有高位的，有低。对，这个我们中国武术散打的这个侧踹腿啊，确实是。只要用好了，顶尖形式用好了，是非常的有效果。对，这个确实是呢，这个巴翠的这个站架，上手比较散，但是脚下，你看这个散也会吃到颚骨，对方的拳啊很容易轻易进来。就是还是要注意对手的这个重击啊。而且高阿翠这个前手，他这个不能叫平勾了啊，对他这个大轮摆这个技术啊，也是对对方有一定威胁啊。对。高阿翠要注意体能分配。现在这个伊莲还是没打出自己的技术风格，这种状态应该是最难受的，心里堵得慌，打不进去。这个节奏啊，现在不是自己的，就很麻烦。对，自己是想攻打不进去，想防守呢，对方的节奏还找不着。对，张高伊莲一个高扫腿，对刚才稍微有点威胁啊，手还是要拿高一点后手。要做一个摔法。来到最后一个回合，关阿翠依旧保持快进快出的打法，将灵活这两个字演绎得淋漓尽致。先是冲到近距离用拳法进攻，得手后便立马后撤，随后再用腿法阻截对手的进攻，使得洛佩斯完全找不到自己的进攻距离，完全就成了活靶子。女子比赛一个特点，如果这是男子比赛的话，一个男子散打运动员对自己的这个头部做成是这样一个防护状态，自己就更危险。对。就是女子选手的比赛很少会出现这种特别重的重击 KO 这种场面啊。对。但是重击呢，就是其实并不是以 KO 为目的啊，就是重创对手，这也是一种方式。是。顶膝。这关阿翠这个这道小组合啊，还挺快啊。对，你这几下啊，一个左的高鞭腿出去，然后再接两拳，这一落地的一瞬间就补上，还很快。这个节奏确实是很难找。对，你看，往后退的时候出一个后高扫，这个你不管说这个腿重不重，但那也是威胁啊。对。而且刚我就说，他这个腿法呀，包括每个动作都是表现得很轻盈，对，随时想出就能得心应手的就能出来。这个伊莲啊，这个3局打得很郁闷啊。对，就自己的这套体系完全打不出来。你看，又是侧踹堵截。对，其实像这样的侧踹腿，其实发力并不是说特别大啊，借助整个身体的分量在那儿一做堵截。对。伊莲是打不进去，拳也进不去，膝也进不去，腿也进不去。这场比赛让我想起来有点就是之前顾辉升级别来打克劳斯那场。
顾辉这个整个的节奏啊，就是让克罗斯就是很难把握。相对来说，这个关阿翠这个对散打技术的掌握啊，确实非常的熟。对，有拳有腿有距离控制，在合适的时间还有推。这个确实很聪明啊。几次啊，这个一连刚刚压进来，关阿翠用前手一支撑，身体一转就出去了。对，最后是10秒钟。啊，不要做摔法了。好，比赛结束。这场比赛这个伊莲洛维斯啊，打得太郁闷了。我看的都替他觉得心口有点堵得慌。确实自己没有能够实实在在的打中对方一拳一脚啊。对，好多的这个拳和腿啊也打中了，但是蒙到的。对，节奏也打不出来。比赛结束后，不出意外，关阿翠获得大比分胜利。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，点个赞再走呗。30比28，3号裁判 Judge Number 3，30比27，4号裁判5号裁判 Judge Number 4 Judge Number 5，30比27 30-27 ，and your winner by 比赛结果，红方胜 by the red corner。